哎，各位朋友，大家记得嘛？70年代有办乐队叫做拍天鹅乐队。哎，人生有几多只10年？啊，班朋友，集都唔饮酒嘅，睇你集都讲叫酒先。哎，酒嘅酒，失踪嘅失踪，今时今日，将引到埋10年啊！嗱，人生1年係365日，10年係3650日。 希公年至到100歲啊，只不過36500年。但係好多人都閃到100歲。希公年至到80歲呢，也不過係29200年。希公年至到70歲呢，只不過係25550年。希公年見到係30-40歲呢，一條命嘅，只不過應到10090年。 所以關鍵嘅咧，有兩美國咧，嚟同你講，所以在生之時咧，盡量去做愛你愛做嘅東西啊。所謂生不帶來，死不帶去，莫顛倒人在天堂，錢在陰堂。所謂今朝有酒今朝醉，明日燒來明日憂。朋友，人在廣府酒，愛惜的飲酒。 1支2支朗朗搖，3支4支唔算少，5支6支葡萄酒，7支8支飲到搖。朋友，一個要出飲酒，記得抽埋眼藥，還有5678日啊！打電話俾我啊，我電話係1577729，約我出去喝酒。